我聪明吧，把你起名 ZZZ， 就到电话簿最后一个，谁都找不到你，我爸妈也看不见。还没有睡。嗯。你给秦小南收拾东西吧。我先带他回北京，后天下午4:20的飞机，我一会儿再给他补张票。你记着，一定3点前带到机场，别误了飞机。桂晓。嗯，深更半夜的，洗澡不怕着凉啊？我没洗澡。本来想用热水洗个脸，但这个水怎么着也没热起来。挂了。